我要孩子的第一天，感觉浑身充满了力量。这是啥呀？瞅着好好啊！他都埋着呢。信，我信。给你吃吧，这个。人都说这玩意儿，就这么一宰。把你吓死我！哎呀，我下雨。你快给我宰一个，快点！这有吗？没有。哎，这个坏了。坏啥呀？你给我下一局的，我媳妇儿啊，给我下完了都。这个还能吃吗？妈，吃的大钳子呀！那个虫子叫什么玩意儿了？我刚才说了。海雀尾。海雀尾。给我整的我好难受啊！你咋有这么小问题吧？你其实你他妈老害怕了，真的，是不是？不害怕，抓吃的慢慢吃。哎呦，先领吧。这么容易，以后给我整成阴影了。成鲜美了。哎，你好，你别好。吃一碗，干！你给他们拿起来看看，这是个骗人是？妈，这么大的虫子呢？你看你们舔吗？这么大的虫子，还是？